啊，现在看到我，他们都下去了，就剩我们2个了。我看家里还有菜吗？还有菜，但是也太多了呀。然后这个钱嘛，你自己拿去吃啊。我是没干弄完了，这个钱。拿一点点，不要拿那么多，好热。它放这边。还有点拿到这个。唔好攞間刀。他不吃，他拿去喂鸡。自己种的都是。那就让外婆拿去喂鸡吧。外婆拿去喂鸡吧，拿去喂鸡，家里还有好多菜啊，明天我们又下去了。拿这个你哎。不要，家里还有蔬菜，抱起来喂鸡，不拆了。家里有菜。来呀，给外婆载过去吧。兜個刀上嚟。这个花能吃吗？那个开花了的应该太老了，那要摘多。就可以摘根部一点，都很嫩的。哎呦，这不可以摘了。我们那边好像没有这个油菜心。这个不是油菜心，这个是青菜心、白菜心。就是我们没有去管它，它反而自己这种也都能摘是吗？那可能太老了，这个短一点的比较嫩，是不是？嗯，也是比较嫩，摘都比较好摘。这个包菜应该也长不大吧，我感觉。花菜是都死了。包菜这么大也够吃了，我感觉。哇，这油菜花好漂亮，好蜜蜂。哇，这花菜都没长起来呀，都变色了，还是花菜油菜花估计是已经废了。废了。豆子也都长起来了，之前下雪我以为都冻死了，没想到现在长得挺好的，还可以。太热了，回去吧。Hello， 我是旁边这个闽南妹子阿拆的对象，我叫阿峰吧。疯子就疯子，阿峰。好，疯子。刚刚这片菜地是我们自己种的菜，然后前面那位老奶奶是我的90岁外婆。那为什么阿拆要跟她讲普通话？因为这里是客家，这里是闽西，我们是讲客家话的。那阿拆的话是闽南人，所以他只能跟外婆讲普通话。现在我们是身处大山深处。太热了，快点走，大家下去就中暑了。现在是正月，还不到元宵，就已经热成狗了。那夏天怎么过？我们为什么要来到大山里啊？应该有一些粉丝网友已经知道，我们的狗子是分了2个地方养，家里养了1批，然后我们这边养了1批，养了3只。谁？说，来，你那等半山腰干啥？这条路都不想走啊？来，给来，快点，大宝跟初八呢？来吧。大宝跟初八也跑出去玩了，刚刚放他们出去玩了。好了，走吧。快点，太热了。大宝初八呢？跑没了。出去浪了。进来。不对，看有什么鸡蛋？有2个鸡蛋。啊？那边有2个鸡蛋，那个。蛋哎呀怎么壳啊？又被麻烦，谁2个都被吃吃了，肯定被初二吃了呀。还是有老鼠？没有，肯定初二。哎呀，这里有3个被吃掉1个，好吧。可能是鸡自己吃的，也没有老鼠。我的天哪！这里也被吃掉1个，这里这里被蛋壳也被吃，没有5颗鸡蛋被吃掉了3个。好吧。初二肯定你干的，是不是你？你有偷吃鸡蛋的前科。哎，可惜了。那心想你是又捡给他吃的。 5个鸡蛋，因为现在有2、3只鸡在生蛋，我们有2天没捡，这3个都空壳。
还有2个完好的。走吧。你再偷吃鸡蛋，你会出得来。我就是因为初2我没有练，只有他能够扒出来偷吃鸡蛋。初8跟大宝都练着。走吧，走吧，进去吧。放你出来活动一下，你又给我跑哪去？这么热的天，进去。大宝呢？大宝又还没回来。大宝，上来。大宝也回来了。宝，你去哪了，宝？舌头哈成这样，肯定是热的不行。过来。大宝，你热成这样，你刚刚去哪了？啊？小家伙们，我们为什么要将一部分狗子养在这里？这里离我家的话大概有2-3公里。以前这里是我们家的一片果园，就20多年前这里是果园。前面那栋老房子是我爸跟我爷爷他们盖的。我们的计划是想将这里打造成一个大山花园，一个大山院子，一个世外桃源，然后再做一个工作室，在这边拍一些东西，做一些电商类的工作。给到这个茶叶好不好喝？那时候买的，感觉闻到还可以。我们福建这一带啊，就是喜欢泡茶，不论茶叶的好坏，就是喜欢喝茶。你们得啊，疯子哥。